双极冷暖，素世间百态。大家好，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灿灿是一个90后，今年28岁。灿灿家里姐弟两个人，弟弟比灿灿小了7岁，现在还在上大学。在灿灿父母的心中，儿子和女儿都是自己的宝贝。从小到大，灿灿都觉得自己生活得很幸福，因为父母对自己和弟弟的爱从来没有过偏激。虽然父母没有什么文化，但是他们从来没有过男尊女卑的思想。相反，他们时常会对灿灿的弟弟说，以后如果弟弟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弟弟一定得想尽办法帮姐姐。其实就像灿灿一样的女孩也有不少，因为有父母的疼爱，并且灿灿的父母如此教育方式，还让灿灿和弟弟之间的亲情变得更加的浓厚。灿灿家里的条件还算可以，灿灿的父母是那种特别会为儿女着想的人，他们对两个儿子都有计划，比如说儿子还在上大学，有计划的给他存钱，女儿比较大，结婚了该给多少嫁妆，这些灿灿的父母都已经计划好了。灿灿和老公是自由恋爱，相对于灿灿来说，其实老公家里的条件并不是很好，虽然是独生子，可能因为公婆都是下岗工人，所以家里的条件很一般，可是灿灿就认准了老公那个人，纵使结婚没有买婚房，只是跟公婆挤在一个房间里，就连彩礼不过也才3万块钱，灿灿也还是决定嫁给了老公。灿灿的父母虽然心里也曾经质疑过他们的婚事，可最后还是选择了尊重女儿的选择。并且在女儿结婚的时候还给了女儿20万的陪嫁。其实每个当父母的给女儿陪嫁，主要的目的就是不想让女儿被婆家看不起，还有就是希望女儿在以后过日子的时候不至于因为钱的事情太过于为难。对于灿灿的娘家，这些陪嫁婆家人也都知道，当时别提多高兴了，毕竟相对于彩礼来说，这些陪嫁已经显得太多了。当时灿灿的婆婆还说，这两个孩子结婚了以后，咱们就是两家人并成了一家人，以后我就拿灿灿当做亲闺女，咱们以后可要好好的相处。听了这话，灿灿的父母也觉得挺放心的，觉得女儿的婆家虽然是条件不太好，可是能够有一个这么明事理的婆婆也算是女儿的福气，他们也对女儿的婚姻比较放心了。而灿灿在结婚之后更是一心一意的过日子，刚开始在婆家也的确是挺温馨的，灿灿甚至还觉得之前别人说的婆媳之间不好相处在自己家里根本就不存在这样的问题。可是没有想到，在大是大非面前，婆婆的本性就暴露了。虽然灿灿的父母一直都是对生活比较有规划的，甚至说对儿女们都是比较有规划的，可是万万没有想到的是，灿灿结婚不到半年，灿灿的父亲就得病了，得了脑出血，当时情况也特别的紧急，本来家里是有一些积蓄的，可是除了给灿灿的陪嫁之外，也就留给了灿灿弟弟的学费和生活费，其他的钱是给灿灿的弟弟留的，那些钱也都买了理财。在这个紧要的关头，家里也拿不出零活的钱了，灿灿对家里的钱心里是有数的，所以知道这个时候父母的难处，于是他二话不说就直接拿出了10万块钱，打算送到父母的手里，给父亲交医药费。灿灿的老公对于这件事情没有什么意见，只是说救人要紧。刚开始婆婆听说灿灿的父母生病了，还假惺惺地说，这可是大事儿，咱们可不能袖手旁观，有钱出钱，有力出力。当时婆婆是想着，既然娘家能够给出20万陪嫁来，肯定还有积蓄，所以她说这话的本意不过就是装好人而已。没有想到儿媳妇真的就出钱了，听说儿媳妇真的出钱了之后，她自然非常的生气，并且为了阻止儿媳妇帮衬她娘家人，她直接气冲冲地找儿媳妇兴师问罪，你凭什么要拿10万块钱给你的父母？你现在可是嫁给我们家了，得经过我们家所有人的同意，你才能帮，知不知道？灿灿听婆婆这话就不对劲了，可是也不能说什么，只是说自己老公知道这件事情也是同意的。可婆婆又说了，我那个傻儿子什么也不懂，现在自然是同意了，你们现在结婚了，不像没结婚的时候，你既然嫁给了我儿子，你就该给你的娘家人断绝来往，再说了，你娘家不是还有你的弟弟吗？你弟弟是男孩，这个时候就应该他担起责任和重担。灿灿诧异地看着婆婆，她没有想到自己心目中的好婆婆竟然因为10万块钱的事情说出这样的话。婆婆看灿灿的样子，没等灿灿说话，接着又说，我告诉你，如果你胆敢偷偷给你父母钱，我让我儿子休了你。别以为我说的话是吓唬你，从小我儿子就听我的话，
婆婆的态度让灿灿的心如坠冰窖，她没有想到自己心心念念的好婆婆在她和钱面前只选择了钱，但是灿灿依旧还想要争取一下，然后平静地解释道，妈，我弟弟还在上大学，还没有工作，他没钱怎么能扛得起责任？我是女人，嫁给了你儿子，可不是卖给你儿子了，我对父母还是有义务的，况且当初结婚，我娘家给了20万的陪嫁。听灿灿这么一说，婆婆更是提高了嗓门，怒怼灿灿说，哎呦喂，这钱可是你爹妈自己愿意给的，我可没要我儿子要，你自己上杆子要嫁给我儿子，别把你父母说的那么伟大。婆婆的顽固让灿灿彻底的怒了，她怒吼了一声滚，直接就让婆婆推到了外面。婆婆依旧不依不饶，在门外大骂喊道，老公回来后婆婆让她离婚，老公直接就骂了婆婆一顿。就因为这件事情，婆婆和灿灿之间一直以来的和平不存在了。不过小北并不觉得在这件事情灿灿有什么错，别说是娘家的陪嫁了，就算没有陪嫁，在这个时候作为女儿的也不会袖手旁观。当婆婆的她曾经也是别人的女儿，也有父母，难道她不会将心比心吗？我们每个人都是爹生爹养的，在对待父母的尽孝上，无论是儿子还是女儿，都有属于自己的那一份义务和责任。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如果你有喜欢的故事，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我们会尽力满足你的需求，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